放生有三大忌讳。放生本来是积德行善的好事，但现在越来越多的人开始乱放生，盲目放生，根本不管自己的行为会给生态环境带来怎样的影响。那么放生有三大忌讳分别是什么呢？放生有什么禁忌？哪四种灵性动物不能放生？下面就跟小编来详细了解一下吧。放生有三大忌讳。一、物力定期，就是不能确定放生的日期，因为你一旦确定了日期，就等于给那些捕猎者通风报信，那些捕猎者就一定会伺机而动，你在那一天放生，他就在那一天捕猎，一放一捕。最倒霉的还是那些物命，就失去了放生的意义，尤其是很多佛弟子喜欢在佛教节日期间放生，很容易让捕猎者摸清规律，给放生造成障碍。二、误认定的放生的地点不能公开，更不能固定，如果经常在固定某个地方放生，就很容易被捕猎者掌握规律，他们就会守株待兔，随时准备迎接你的放生，你这边放生网刚走，他们就开始捕捉，你的放生成了他们的营生，还是自欺欺人，没有意义。三、物以定物，就是不要规定必须放生某种动物，因为这样的话，那些商贩就会为了满足你的放生要求而大量捕捉某种动物，你不放生，那些动物还能各安其命，你这一要求放生，倒让他们大量被捕捉，这已经不是在放生，而是变成杀生了。所以说放生要如理如法，要随顺机缘，不可攀援，不可盲目放生。比如你在菜市场上偶然看到一些被贩卖的小动物即将被人宰杀，如果你买回去放生，他们还有活命的机会，那就可以买下来放生，如果买回来也活不成，那就算了，这叫随缘。再比如在马路上看到小动物随时可能被车辆压死，我们帮忙把它们放到路边的草丛中也是放生，看到一些流浪的小动物快要饿死了，我们给他们一些食物维持生命，这都属于放生。放生不一定非要组织多大的活动，也不一定非得买物命来放生，这只是形式，不是实质。放生的实质是什么？是培养我们的慈悲心，是帮我们回归自性。所以最究竟的放生是不杀生，是劝人吃素。如果自己一边吃肉杀生，一边又在放生，这就没有什么意义了。放生有什么禁忌？一、放生是刀上救命的行为，如果不放，他们百分百地上砧板下有锅，放了哪怕有一部分死于放生的过。二、放生并不是我们去河里去抓来再放一遍，而是就他们于生死之间，这个与在大街上抓上人来三归一是完全不同的，大街上的人并没有生死之忧。三、放生的过程念一下佛号与三归一，算是让他们与佛门结个善缘，这个善缘就很可能成为他们未来信佛的种子。四、在自然界弱肉强食有时非常残忍，所以不要把羊放生到狼群里，也不要把狼放生到羊群里，我们不要把会吃鱼的龟放到鱼群里，也不要把会被龟吃的鱼放生到龟群里，否则您将看到的不会是被放生动物重获自由的欢乐，而是被抢食掉的悲惨，那样就完全失去放生的意义了。所以放生要有智慧，不然好心会办成坏事。五、有些动物从小被人养大，有些是生病或受伤了，所以失去了在野外生存的能力，请不要把已经失去在野外生存能力的动物放生到野外，否则它们不是在野外饿死病死，就是成为其他动物的食物，即使侥幸活下来了，也会是无家可归的孤儿。六、放生前一定要了解动物的生活习性，了解它们能够在怎样的环境里生存，不要把只能在盐水环境里生存的动物放生到淡水的河里、水库或放生池，也不要把只能在淡水里生存的动物放生到海里，否则虽然您想的是要放生，却造成了伤生的事实。七、放生的地点应该选在远离可能被再次捕捉到的地方。八、要注意生态环境的保护，不要因为您的放生使原来的生态环境遭到破坏，结果放了一批却害死了另一批。九、要照顾放生地方周围人家的感受，不要把可能对人和家禽造成伤害的动物放生在人家生活工作的地方。十、不要太注重于仪式，能够完整的做个放生仪式当然好，但是简单的念三遍皈依也是一样可以的，重要的是不要因为长长的念诵仪式
让众生等不到被放了就先死了。四种灵性动物不能放生。一、外来物种在地球上，每个地方都有自己区域的生态平衡，在经历长时间的演变之后，一个区域内的物种都能够平衡融洽的发展，但是其中如果有外来物种的入侵，就会导致原本平衡的生态出现紊乱现象，外来物种甚至会破坏此生态的食物链，能够影响其余生物的繁殖，严重时甚至会给生态环境带来很大的破坏。二、有害昆虫。有害昆虫简称害虫，虽然我国每个地方都有很多的害虫，但是我国一直积极的研究治理害虫的方法。害虫虽然个头较小，但是能够破坏植物，影响动物，甚至一个小小的害虫会导致原本生态工程的破坏，人类为实现完全治理害虫付出了不少的力量。三、有疾病或有瘟疫的动物。众所周知，许许多多的昆虫动物能够传播瘟疫，尤其是蝙蝠这种动物身上含有十多种能够置人于死地的疾病。世界上每年都会爆发许多禽流感或者猪瘟，如果一旦发现这些含有疾病或者瘟疫的动物，要立即上报上级部门，并且要进行有效的隔离作用，防止瘟疫在人群中产生非常大的影响，甚至损伤许多人民的性命。四、没有能力自食其力的动物。很多动物，比如说小鸟，在飞行过程中受到伤害，因此它不能够再次展翅飞翔，而掉落到人群中。此时如果小鸟被人逮到之后，也绝对不能够放生，因为小鸟被放生之后，只有被天敌的残害，它没有办法去保护自己。遇到这些没有能力自食其力动物，人类应该帮助它们治愈伤口。